大家好，我是英文系的博士后研究人员施梦贤 Simon，今天想跟大家介绍一个语料库的工具网站 Word Sketch Engine。一开始我们先介绍对这个语料库的工作平台做一个简单的介绍。它的网址是在大家可以打开浏览器 sketchengine.eu，输入这个网址就可以进到它工具的首页。那我们一开始，我们先做一些简介。好，这个工具网站呢，它提供了很多语料库，有500个现成的语料库，那包含90多种语言。对，基本上世界上主要的语言它都有了。那这90多种语言里面包含了所谓的1010的 corpus family。1010 意思是10的10次方的词这样的规模，就是10 billion word 的 corpora。那这个1010 corpus family 也包含了11个世界上主要的语言。那以英文为例，他们在2012年的时候，在12天之内收集了12 billion word 的英文的语料库，从网络上收集，所以基本上一天可以处理1 billion word，所以12天他们就收集了12 billion word 的英文语料库，对，以网络的文本为主。好，那这一页来介绍，就是世界上超过50个50 million 的 speaker 里面，这些语言前24种语言里面，那基本上 Word Sketch Engine 它基本上它都有提供这些语言的语料库。比如说第一名是中文，大概有1000 million 的speaker。那这个 Word Sketch Engine 它是有包含对中文的语料库。那第二名是西班牙文，那基本上大部分的语言Sketch Engine 都有，阿拉伯文、俄文、日文、德文、法文、越南文、韩文以及土耳其文，基本上大部分的你看在Word Sketch Engine 的语料库里面，它都有包含了主要的功能都把它建进去了。那这个 Sketch Engine 主要是做一个搭配词的功能，那待会会有详细的介绍。好，我们来看几张就是各个语言的例子，比如说阿拉伯文的 green 这个字，对，这是它搭配词出来的结果。那也看到土耳其文的 heart 这个字，好，日文的accumulate， 那越南文的手 hand 这个字的搭配词的结果。好，那详细的这个语料库发表的文章，大家可以去看2014年在这个期刊上面 Lexicography AJLS 上面发表的，它是在Word Sketch Engine 刚好10周年发表之后的类似10周年庆，然后他又出了一篇文章来介绍他现在10年之后他的各个语言的发展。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实际的操作。那今天我会主要以这个 Sketch Engine 他们的官方说明文件为主，那搭配一些除了英文之外，搭配一些日文的例子。好，那它的网址是大家打开浏览器，输入 sketchengine.eu， 那可以进到它的首页，那也可以看到，对，它有登录画面。那它左边是像刚刚的说明，它说有500个语料库，那包含在超过50种的语言。那左边这个 login 的按钮，对，待会就是从这里按登录。那今天主要会从右边这个 Quick Start Guide 里面有几个短的lesson，那前几个 lesson 我们会把它带到。好，那就是对，大家可以看这个 Quick Start Guide 里面，目前大概主要有
8个课程，那我们今天会带到前面4个，还有第6个课程。对，那我们会以它这边的英文的语料库作为例子，那说明它主要核心功能 WordSketch， 还有 Sketch Difference， 还有它的 Thesaurus 的功能。那你甚至可以从网络上建立自己的语料库。对，那当然还有最基本语料库的 Concordance 功能。对，这是大家都会用到的。好，那我们回到它的首页，大家手边有账号的话，应该要从登录，从它的Login 的这个按钮登录。对，那按 Login 的按钮进去之后，可以看到，对，输你的账号密码。那对，大家手边有账号密码就对，拿手边的账号密码输入。那进去之后，第一个画面，第一个主要应该需要先选你要用哪个语言的语料库。那大家可以把滑鼠移到左边，这边是它主要的功能表。那你可以看到，对，第2个是 Select Corpus， 就是我们一开始要先选择我们要看哪个语言的语料库。那第3个是WordSketch， 就是它的核心功能，看搭配词的功能。那还有 Sketch Difference 这些。好，那我们一开始先选语料库。那这边它的例子是以英文为主，那我们对就先选英文。这边有一些页签，比如说 Basic 的页签就是只选语言，那它会帮你把这个语言里面目前建的比较好的语料库帮你做预设。当然，你假如比较熟悉你要哪些语言的话，你可以选 Advanced 的页签，那你去看，比如说你想看英文的British National Corpus， 大家可以看这边有一些 feature 的category， 你点 feature 的话就是比较经典的语料库，你就会看到，比如英文的 British National Corpus， 对，这是对英国的国家语料库。好，那一开始我们还是从比较简单的来，那就是大家想看哪个语言，对，假设想看英文的话，那就点英文进去。好，那进去之后，英文目前建的比较规模大，然后品质也还不错的，应该是这个English Web 1010的 Corpus， 在2015年建的。所以你选这个语料库之后，进到这个页面，那你可以选这些就是它主要的功能 WordSketch Sketch Difference， 就跟你左边滑鼠移开的这个功能表是一样的。好，那到这边之后，我们先回到它的Quick Start 的官方说明。你们看它的第一个要介绍的是 WordSketch Engine 这个功能 WordSketch 搭配词的功能。那我们看到它的例子是以 Cook 作为例子，对，动词的 Cook 作为动词，那它有哪些搭配词？好，那我们就选第3个这个 WordSketch 的功能。那点进去之后，我们从最简单的 Basic 的页签开始，那我们就直接 Search Cook。好，那你按 Enter 之后，你可以看到 Cook 作为动词，它总共在这个语料库出现了48万次。那它有一些它的搭配词的资讯，看到 Cook 的 modifier 有哪些，比如说 freshly cooked。那你可以看到 Cook 有哪些受词，比如说cook meal。那你每个这个结果，你都可以再点进去滑鼠，然后看这个开新视窗，你可以再看到它的有人想看 freshly 是怎么跟 cook 做搭配的。那这边就可以看到它的结果是，比如说实际在语料库里面出现的句子是freshly cooked food， 或是 fresh cooked instant noodles。好，大概是这样。好，那当然你也可以看cook 的受词有哪些，比如说 meal、rice。那一样，你点进去可以看到cook meal
实际上出现的语料库里面出现的句子是哪些。好，比如说，对，就像我们讲的 "It's easy to cook meal"， 或是 "cook that meal", "cook a meal", "cooking meal"。对，基本上它的词形它都有处理过，那单复数它有考量过了，所以这个语料库算是对处理的不错的状况。好，这是 cook 的搭配词，你可以看到它的修饰什么词可以修饰 cook， 那 cook 可以后面接什么样的受词？对，基本上这是一个类似搭配词词典的功能。好，那我们以上是Word Sketch 的功能，那我们再来看第二个功能是 Sketch Difference。好，它这个 tutorial 的 Sketch Difference 以英文的 Fast 跟 Quick 作为例子，所以我们这边也一样，我们滑鼠移到左边，那我们看它的 Sketch Difference 这个功能。那我们第一个字先选Fast， 那右边选 Quick。基本上这个功能是要看两个近义词之间的差别，它的搭配词的差别有什么不同。好，那你按 Go 之后，你可以看到，最左边它的绿色这边，它第一个字会以绿色为显示。那我们刚刚输入第一个字是 fast， 那右边第二个字它以红色在这个结果里面用红色表示。你看到绿色这个 fast 在这个语料库里面出现了100万100万16万次左右，116万次。那 quick 出现了大概也蛮多次的，111万次左右。好，那我们来看它一些比较有趣的搭配的功能，比如说修饰的名词。对 ，fast 跟 quick 感觉这两个在英文上面好像都是快速的意思。那它修饰名词会有什么不同呢？大家可以看这边绿色的这边表示它是跟第一个字的比较常出现搭配，比如说这边track 跟 food 这个字，我们比如看 fast food，fast food 这个出现了25000次，对，所以它显示在绿色，因为它跟 quick 以红色的表示的 quick 只出现了408次，所以它是明显是偏绿的，所以它是跟fast 比较常出现。那我们来看比较偏quick 的例子，是从这边看 search 这个例子，看search 这个例子，它跟quick 出现了12000次，那它只跟fast 出现100多次，所以我们很少会讲fast search， 我们比较常讲quick search。好，那基本上这是它的近义词的sketch difference 功能。那你可以看两个很类似的词，那它到底修饰的词或是它的搭配词行为上面有什么不同？好，再来我们来看日文的例子好了，我们也来看日文的sketch 的功能。好，你选我想我们一样选语料库从最左边 select corpus， 那我们选 Japanese 在这里。好，选 Japanese， 那对刚刚选过了，所以这边对出现的2011年一样 Japanese 的 1010 corpus。好，那我们从最左边的Word Sketch 开始看好了。我们来看，比如说我们看日文的吃这个字 taberu。好，吃这个字它的搭配词有哪些呢？那我们可以看到吃的作为名词的授语有哪些？比如ご飯を食べる，你看到朝ご飯を食べる。好，这是日文的部分。那你也看到其他的搭配词的功能。基本上我觉得日文感觉处理也蛮不错的。它的比如说搭配词类别或是它的内容也都
有经过词形的处理。好，这是日文的部分。好，那我们再来看第3个功能，根据它的 tutorial 是 Thesaurus 的功能，就是一些比较搭配词行为比较接近的一些词。那照它的 tutorial 一样，你先学 select corpus， 然后你再点这个 Thesaurus。那它这边以英文的 argue 作为例子。好，那我们实际进去操作一次，我们就是点左边的这个 Thesaurus， 然后输入 argue。好，那输入 argue 之后，大家可以看到，最接近的搭配词的行为是advocate， 对，它跟 argue 的搭配词行为蛮接近的。那你假如想再看这2个蛮接近的词，那它有什么行为的不同，你一样可以再从 Sketch Different 进去看。比如说，它这边帮你设定好按钮，你按进去就可以看到advocate 跟所谓 argue 的搭配词的行为有哪些不同。好，那它一样，对，第一个词会以绿色作为标签，那右边红色是表示它第2个字，那大家可以看到它哪些搭配词的差异。好，基本上这是Thesaurus 的功能。好，那我们再来看其他的功能。好，那它有个功能是所谓的等一下，建置自己的语料库，从网络上下载自己的语料库 ，build your own corpus。那这个功能基本上对有几种走法，我们再回来看它的Quick Start Guide里面的大概第4个功能左右，对，它可以让你从网络上建自己的语料库。那既然你可以提供几个关键词，或是你提供网址，对，那它就去帮你去这些网址或是去搜寻引擎帮你把相关的语料抓下来。好，这是它的说明。那基本上对，我们来操作一次，从上方选取你的create your own corpus。所以基本上是从上方这个搜寻画面，对，基本上除了可以选你之前用过的一些 corpus 之外，你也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 create corpus， 那你可以建自己的语料库。好，那我们这边语料库当然有很多种方法，那比如说我们来找一个对比较新的语料库，这样对你要建新的语料库比较有用，对，要不然之前都已经建好了，或是假如我要看最新的资料，那我现在没有语料库，那我是不是去网络上直接载，这样可以得到最新的资料呢？对，那这是它这个语料库的好处。好，那假设我们想看对台湾的社群语料库里面的 PTT Corpus， 对，那里面有很多网络用语或是很活泼的新词的用法，那是不是我们现在需要用最新的语料库去把它抓下来，这样比较看得到这些语料？那我们对输入一个名字，那语言就是选我们因为是繁体中文。好，那点进去之后，应该会看到这个画面。那它会第2个步骤就是希望你看你的语料的来源是要从网络上抓，还是你要自己上传？比如说你要上传你的文件档，或是你的 PDF 档，甚至你要贴 copy paste 上去也可以。好，那 PTT 语料库的话，基本上应该是网络上有所谓台湾这个 PTT 语料库的版的网址，那它的网址是这个 www.ptt.cc.bbs， 所以基本上对你只要抓这个整个网站，基本上它会想办法把它抓下来。不过它有一些限制，大概有2000
页面左右而已。对，那当然你还有其他2种方法，一个是你提供它很多网址，那你希望把这些网页抓下来，或是你要提供几个关键词，让它去用搜寻引擎把这些关键词搜出来。大家把滑鼠点到它右边的每个选项右边的问号，它都会有说明，就是它大概会怎么进行，或者它需要什么样的条件。好，那我们假设我们想建一个对现在最新对今天才最新的网络用语的 PT 语料库，那我们就点这个 Go。它应该会需要一点时间，因为这网址需要对可能要下载到1000页左右，或是对需要1个小时，或者对，因为你要这么大量语料，其实就是需要很多时间。那我之前有下载好的是这个 PET 的语料库。好，那你下载完之后，你就可以选对你进去的这个 PPT 的结果语料库，那它一样有这些功能。那你可以点 Corpus Info 进去看你总共抓了多少字。那你可以看到我这边抓了16000字的PET 的语料。好，一些基本的说明。好，那做到语料库，基本上我会建议你先从它的词频开始看，因为WordSketch 这种自动化的搭配词的功能，它基本上需要大量的数据去支持它。那假如有些字比较少用，它基本上你假如去看它的 WordSketch 的功能，它其实会有一些错误。那我们可以，你滑鼠移到左边，你点这个 Word List 的功能，你就会看哪些字比较常出现。好，这个是 PD 语料库里面比较常出现的词，大家可以看到前面几个都是所谓的 functional words 你开始看到第13个有板，对，因为这在PPT 语料会常提到有八卦版或是什么黑特版之类的。那我们看到16字这边有个水桶，对，那水桶可能也是在这个 PPT 这个社群的语料里面蛮常用的字。对，基本上这些比较常用的字，或者它词频比较高的，你只要要看 WordSketch 的话，它的出来结果会比较漂亮。好，那假设我们想看水桶的这个搭配词，我们就来点 WordSketch。好，等一下。好，这是水桶。那大家可以看到这边，他发现水桶其实在这边主要是当做动词使用，跟我们一般认知的水桶不太一样。因为这是网络的PET 的这个社群语料。那你可以看到，比如说水桶，它可以有 modifier， 它只要是动词的话，它的 modifier 是直接水桶1周。对，它可能是我不知道这里的网络的语言应该是不能发文还是什么意思嘛？或是累犯着处水桶2周，对，那它是处的object。然后可以看到其他的水桶1个月。好，那大家可以看，假如你想看对这个实际语料出现的状况是什么，那你可以点这个concordance 进去，直接看处跟水桶到底是什么意思。情节轻微者处直接水桶3天以上，累犯者处水桶2周。所以看起来可能是有某些动词的含义。Anyway， 这是网络语料对比较活泼的用法，那跟我们一般对水桶的认知可能不太一样。那它有新的用法，大家可以从下载最新的语料去观察这些事情。好，那我们最后再举一个日文的所谓 sketch difference 近义词的差异。那这边以知道西鲁跟瓦嘎鲁
这两个都是知道的意思。那我们来看它的差别有哪些。好，那大家可以看到，在日文的部分一样，左边是以绿色为显示，右边第二个字我加入它以红色显示。可以看到我加入的词频比较多一点，大概有700多万次。好，在日文的Japanese 的1010上面，大家可以看到这边会是有一些搭配词的类别，比如看它的修饰的词，比如说看绿色的这个喜如它的形容词里面的一形容词变形之后来修饰这个喜如的状况有12000次。对，那假如是我加入的话只有63次，那也许这跟他们两个的词义是有差别的。大家可以看到，点进去看实际的例子，看到这个不是其实有做词形的变化，它本身是 hiroi， 那它这边已经把它作为副词的使用的话，它会把一改成哭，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些词那本来是喜如，那它也做一些词形的变化，它都有处理过了，所以这样可以得到你除了原型之外，各个形它都可以帮你处理好，那你可以去看它本来出现的状况。所以日文的部分它也是算处理的不错。对，可以看到这个大部分的词形或是它的搭配词的类型都有整理过。好，那我们最后来看concordance 的功能是一般语料库里面蛮常见的功能。那大家把滑鼠移到左边，对，来看它的 concordance 的功能。那这个功能可能应该算简单。那我们以英文的 go home 作为例子对，我先选，等一下，先选英文的例子，比如说我们选。好，我们就选对英国的国家语料库，应该也是一样的。好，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是go home的 concordance 的结果，看到在英国的国家语料库里面出现2500次，那基本上在每100万词里面出现了大概23.1次而已。好，那这边的结果可以看到 concordance 的结果就是它把你要搜寻的字都放在中间，以红色表示，所以我们刚刚搜寻是 go home， 所以你可以看到 go home 或是 going home 或是 went home， 它都帮你处理好。那可以看到 go 的各种形，对单复数对第三人称单数的形也帮你处理好，所以你不管它的形怎么变化，只要它的原型是 go home， 它都会帮你显示出来。对，这是主要它的 Sketch 的concordance 的功能。好，那这边主要今天它的官网的说明大概已经主要的几个功能都已经说明完了。我们再看一下，对，除了它主要的核心功能 Word Sketch 就是搭配词的功能，那还有近义词的区变功能Sketch Difference， 那还有它的 Thesaurus 功能。那当然你还可以从网络上建自己的语料库，比如我们刚刚输入了从 PTT 这个网页版去抓它这个语料。那当然还有最基本语料库都会有 concordance 的功能。那大家可以看到 Word Sketch Engine 这个语料库的平台，它提供了一个网站，可以让你用比较方便的方式去查询这些语料，然后也达到你想要的功能。那它也有很多现成语料，那它的语言也都做过一些词形的处理，所以你可以做一些复杂的搜寻，那它还是可以找到你想要的东西。好，那这边
Sketch Engine 的介绍就大概到这里，好，谢谢大家。